Hi, we're just for Sammy. 这是一块普通的行动硬碟 ，Adata HV620。我们这次呢，快速的帮它做一个保护壳，邦邦硬的那一种。首先呢，我们得到硬碟的尺寸，然后上下左右各加一点，做出装它的空间。之后我们要塞点缓冲材，圆角向外长出个厚度，再加一些加强线条，坚固行李箱的感觉就来啦。最后切出一个放硬碟的开口，挖空里面，中间再开个缝，让它有点弹性，哒啦就完成啦。这次使用的线卷材料呢是 PET， 第一次用，效果感觉还不错，敲一敲，薄硬的，应该算成功吧。好，这个小专案就这样。真的拿上手之后呢，就会发现还有很多能改进的地方，像是数据线的收纳啊，还有散热之类的问题。但第一版嘛，我也没想这么多，就先这样用下去呗。如果是你会怎么样设计这样一个防撞盒呢？欢迎你留言和我分享一下。如果你觉得不错，别忘记帮我按一下。我是 Sammy， 我在宣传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